里古诗欣赏。宿王将陵温故相见，宿王将陵温故，作者相见，迁客心不切。温处为何文？相借罗弥月，清风犹为君。茅亭宿华宴，欲言朱代文。无益下时去，西山乱复滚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